写的不错啊。啊、哦，啊，徐总，您终于忙完了。徐总，您这才过了十几个小时，怎么突然对我这么客气，让我有点不太习惯呢？说实话，我也在习惯中。又受什么刺激了？我只是在等您的过程中思考了很多。哦，对了，您今天没事吧？ 你该不会是想关心我，所以才等到这么晚的吧？我只是觉得您也有不容易的时候，应该多体谅体谅您。正如您所说，成年人的社交是互惠互利的。你倒是把我的话记得很清楚，那怎么互惠互利呢？这么晚了，我估计您的脑子已经算不清楚，也跟我谈不清楚了。您能不能明天给我一点点时间？ 我知道您贵人事忙，日程都排到了半个月之后。我只需要你明天下午两个会议中间的空档时间。方案我已经发到了您的工作邮箱。你知道我的邮箱？问前台小姐姐要的。看来你这一天没有白做，打探到不少消息。您不是也说了吗？兵贵神速。那时间就现在吧。已经是明天了。 快点儿！截止到今天，这条帖子的总评论是一千五百六十八条，网友们上传的腾越鞋的照片也都超过了一百张，而且被十八个粉丝量在二十万以上的 KOL 传到了抖音、微博还有小红书。这证明了腾越并没有因为十几年的产品空缺而无人问津，同时也证明了没有人可以否认或者是抹杀自己的青春。这就是我想复兴腾越的原因。 我可以让腾跃在明天飞起来。您觉得我这个方案怎么样？如果你是甲方，你会花多少钱买你的方案？倾我所有。 倾你所有，嗯，你的所有本来就没有多少钱。方案可以做的花哨，但是品牌营销靠的是落地执行。腾越的品牌方案里，没有团队，没有渠道，甚至都算不上有产品。所以我需要厂房，需要时间，能够让我拓渠道、组团队、做产品。哪里的团队？什么样的渠道？怎样的产品？ 腾越到现在都还留着有几十年生产经验的老工人，曾经的自由旗集团有着三十年的行业管理经验和设计团队。把你的团队定下来。可以。卖掉库存两万双鞋。 一个月之内，笑什么？没想到你到现在还执着于那两万双鞋，怎么，后悔了？不想把厂房租给我？正是因为我在认真的和你谈。 所以才会要求你正真紧紧的卖掉那些鞋，让我实实在在的看到腾跃的销售渠道，而不是那些花哨的纸上谈兵。对于一个投资人来说，最重要的不是金钱，而是时间。 就凭我此时此刻愿意在这里陪你消耗时间，你就不应该质疑我的诚意。 这是最后一关吗？最后的。